刚刚就在刚刚。我们今天要来聊什么？聊你跟你老公的第一次。哎呦，这不好说啊。用精油在他身上。啊，吓死我了！我第一次用的时候，其实是用在我先生他脚踝扭伤的时候，很惊慌啊。那一天刚好其实是去年的清明节，因为他是在工作的时候开车，然后跳下车的时候就没有站，然后他的右脚就折过去了。后来回到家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我刚刚那个脚扭到了。”真的吗？你脚扭到了是吗？因为你知道在做那个芳疗的一些经验啊，大概有一些状况出现的时候，你会难免雀跃的心情，所以连自己被刀割到的时候，都有一种很爽、很开心。快把我的薰衣草拿来！我第一次用的时候也是，伤口愈合了也没有疤哎，因为太兴奋了，所以我就 yes， 终于可以来做一个扭伤的个案。他看到我那么兴奋，现在是怎样？帮他先做镇定冷敷的这个动作，其实他脚就开始有一点点水肿，我就赶快趁这个空档去把我的圣约翰草油、意大利永久花、甜马玉兰、薄荷、丁香、芳香白珠树。所以我第一次的经验在做脚踝扭伤的个案的时候，我是把它做大概3到5%的浓度，然后把它做的大概有10到15cc 的那种混珠瓶，然后我就调好之后散发我的真善美。大概可能15分钟、30分钟，就是不断的重复去涂抹在他受伤的脚踝，他完全没有任何皮肤瘙痒、不舒服的感觉。哦，原来精油这么的好用。大概前面2天吧，我们比较频繁的去做涂抹这个动作就没啦，因为精油效果实在太好，所以他其实在扫墓的那一天啊，他是可以走1整天的。其实真正会让他爱上的，就是他在睡觉的时候，很容易就会这样。冲一下，但跟我在一起很容易中风，非常大声。我大概在他枕头巾旁边滴了大概2滴的苦橙叶，他就可以睡得很舒服，也不会有过度的打呼。我男朋友上次也有脚扭到伤到就是要拄拐杖，我是用甜马玉兰的快乐，但它消炎速度很快啊，那快乐又可以促进淋巴血液循环流通啊。因为还有调也是圣约翰草调油膏，然后帮他用涂的，然后稍微在那个地方做淋巴引流。那次骨头有断掉吗？你好残忍，没有断啦，大概涂了3天，那时候刚好生日。他是不想面对什么事这样？生日那天正常可以行动，但是太恭喜他了。再不能走的话，我觉得他接下来日子很难过。那最后那个油膏有用完吗？没有用完啊。因为发现精油很好，就是你这个地方没有用完，你可以用到下一个用别的地方。如果里面还有那个像比如说甜马玉兰啊，它也可以拿来助消化。吃大餐的时候也可以涂在这里。那就不要吃那么饱啊，吃到饱不吃饱，不然呢？所以结论是露露老师这集收视如果有破10000的点阅率，下次就会公开第1次。不好说，下次再说。拜拜，再见。你这样点阅率怎么破10000啊？靠你啊！我拖了也不会破10000啊，不一定哦。